这间 SKS 咖啡店，广州这边，然后这边新开工，我们去看一下，三环。他们在讲空，讲空，讲空。今天就来到这边公益这边了，啊！今天进行就第三天，啊，做电啊这些，啊，电工，对，所以设计师陈家在那边讲电工，是我们电工的投手。今天抓紧电工就好了。对，电工的投手。好，这是陈家，再跟你讲话。好。接下来就要进行试高了喽。Two days later， 石膏也做好了。接着进油漆啦，在讲工的设计师成家。下期再见哦，记得关注和订阅哦。